今天的圣体大会，我们邀集了台湾东西南北远道而来的所有教友们一起共融。而我们现在的全国圣体大会要有请大会主席，同时也是台中教区的大家长苏耀文苏主教，为我们带来一些劝勉与致辞。我们欢迎苏主教，同时也邀请苏主教为我们介绍今天与会的贵宾。Please join me to welcome the chairman of this year's Eucharistic Congress, His Excellency Bishop Martin Su. Our 主教团主席黄总主教，我们的陈副总统、陈副总统伉俪，我们的周副县长，还有翁泉县长、黄院长。各位主教、各位神父修女、各位弟兄姐妹，大家早，大家平安。真的是一个感谢天主的时刻，也是感动的时刻。我们承办单位台中教区衷心的欢迎大家莅临会场。那也不只是莅临会场的各位我们这次也是首次透过中华电信MOD 以及我们的天主教之声的网络平台，我们做现场的直播我们在此也问候收看的弟兄姐妹们大家好。我们的黄主教，花莲黄主教告诉我，为了今天的大会，我们有花莲的弟兄姐妹今天早上2点清晨出发哈，不晓得到了没有到了哈。他们到了，我们就非常的安心不过可能我们同时到达的时间比较接近可能还有一些人还在外边等候进场那我仅代表我们的承办单位再次的欢迎大家，我们也希望我们一年的准备的时间所有的活动弟兄姐妹们的奉献参与以及我们到各地去各教区去的宣传邀请的活动大家所汇集的奉献，我们呈现今天的成果，能够带给大家丰富的天主的恩宠。那我现在也来邀请我们的新科的副总统今天刚好是第9日第9日的就任的日期那我们请我们的陈副总统弟兄来为我们来致辞，我们欢迎我们的陈弟兄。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陈副总统为我们致辞。好，谢谢谢谢。我们全国圣体大会筹备委员会的主任委员苏主教、洪总主教、各位主教、各位神父、修士、修女，我们彰化县的副县长，还有翁泉县长，各位贵宾、各位主内的兄弟姐妹、各位大朋友、各位小朋友，还有刚才表演很杰出的彰新国中直笛乐团还有合唱团的同学们，大家平安。感谢赞美天主，我很荣幸能够应邀来参加这一次的圣体大会。今年对我来说有两个特别的意义，第一就是我刚刚就任副总统这个职务，今天我是以2300万台湾人民的公仆的角色来共襄盛举，并祝贺大会能够圆满成功。第二是我的内人罗凤平要以主教团圣体敬礼推广组的成员的身份，代表推广组来分享圣体敬礼的重要性和心得。我很乐意以观众的角色来聆听学习。我们天主教的圣体圣事具有很神圣和感人的意义。圣体圣血是信德的奥基，爱德
和万德的泉源，滋养灵魂的食粮，平安喜乐的保证。我从2008年5月回到中央研究院从事研究工作以后，就养成了平日参加弥撒的习惯。每天的清晨或是傍晚，我会和恋人到台北圣家堂或者圣心堂参加弥撒，感谢赞美天主恩赐平安的一天，也把每天的祈祷、工作、喜乐和痛苦完全交托给天主。不但能够聆听天主圣言还有神父的讲道，又能够领受基督圣体，对我来说确实是一件充满幸福和美满的喜事。在我的日常生活当中，我常常会受到世俗和魔鬼的诱惑和污染，借着每天参加弥撒领圣体，给我自己真心忏悔、补赎还有洁净的机会，努力学习主耶稣基督的良善心谦和爱主爱人，好像每天都要吃三餐和洗澡一样，以保持身体健康一样。领圣体也让我的心灵每天都能够涤除骄傲、嫉妒、吝啬和懒惰的污秽，保持了纯洁、宁静、平安和喜乐。所以圣体确实是我生命中的日用食粮，也是我日日行善的活水泉。主耶稣基督在最后晚餐中建立了圣体圣事，他告诉我们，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而牺牲，这是我的血，新约的血，为大众倾流，以赦免罪过。主耶稣基督也说，我是从天上降下来生活的食粮，谁若吃了这食粮，必要生活直到永远。主耶稣基督也说过，谁吃了我的肉并喝我的血，便住在我内，我也住在他内。我们领受了圣体，就有主耶稣基督住在我们心中，使我们渴望学习主耶稣，努力去效事他，成为不可见的天主的可见的面容。有主耶稣住在我们内，与我们天天在一起，就会让我们每天多生活在信望爱当中。即将在9月4日丰盛的德肋莎修女，在她回应天主的召叫，来做我的光 ，Come be my light 以后，她就借着民工圣体给她勇气和力量，更大方地在印度加尔各答，还有世界各地为主做工，努力照顾穷人中的穷人，病人中的病人。所以我们在领受圣体以后，也应该更乐于在人生的旅途当中，成为世上的光，地上的盐，努力去照顾每一个最小的兄弟姐妹。感谢赞美天主，今天有这么多主内的弟兄姐妹们来参加圣体大会，显示大家都充满了圣神的感动和催促。我们给大家热烈的掌声，自己热烈的掌声好吗？真的是感谢赞美天主，在圣神的催迫下，我们今天大家聚在一起，实在是令人感动。在这里我也要特别谢谢刚才表演的张兴国中的直提的乐团还有合唱团，因为我晓得大家在报纸上说因为我要来大家都很紧张，实在是不好意思让大家太紧张了哈。不过我们来谢谢他们很精彩的表演。确确实实有天主在我们内，我们就能够充满平安喜乐，也充满了爱，愿意去照顾我们周遭的每一个人。所以今天我很高兴能够在这里看到大家，但是因为中午我的子女要举行婚宴喜宴，所以要赶回台北，请大家原谅。最后呢，也要祝圣体大会圆满成功，各位主内的兄弟姐妹们，你们的身心灵都能够健康、平安、喜乐，并且时时都是主恩满意，让我们努力的让圣体在我们内能够充分的发挥，使我们能够爱身边的每一个人。谢谢大家。谢谢副总统。谢谢陈副总统为我们带来的分享。
非常的感谢您在百忙之中依旧来到彰化县体育馆与我们共融，也希望今天您参与的盛体大会平安也带到您的家庭以及您待会儿要前去参与的喜宴。